让我看见你的荣耀，感觉你心中所感受，在乎这世界的需要。主啊，教我如何祷告，让我看见你的荣耀，感觉你心中所感受，在乎这世界的需要。主啊，我要回应你呼召，竭尽自己谦卑祷告，举起圣洁的手来宣告。主啊，愿你荣耀进来到，愿你的国度降临，愿你旨意成全，愿你的国度降临，
教我如何祷告，让我看见你的荣耀，感觉你心中所感受，在乎这世界的需要。主啊，教我如何祷告，让我看见你的荣耀，感觉你心中所感受，在乎这世界的需要。主啊，我要回应你呼召，竭尽自己谦卑祷告，举起圣洁的手来宣告。主啊，愿你荣耀进来到，愿你的国度降临。是哦，你想我没看到这个事，还真的。我咱来到主的面前，用俄勒的心来甲俄勒咱的主上帝。我们先唱华语的哈，赞美我救主耶稣，荣耀我救主耶稣，感谢我救主耶稣，让荣耀归给主耶稣。阿门，主哈利路亚，阿门，赞美救主耶稣，唱赞美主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哈利路亚，阿门。主的圣灵充满我，主的宝血追进我，靠我主生命的神，将一切荣耀归父神，唱赞美主哈利路亚，阿门，赞美救主耶稣，唱赞美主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哈利路亚，阿门。唱台语的哦。主耶稣，荣耀我救主耶稣，感谢我救主耶稣，将荣耀归乎主耶稣。阿门，救主哈利路亚，阿门。阿门，救主耶稣，阿门，救主哈利路亚，阿门，阿门，哈利路亚，阿门。咱这回来看另外一首哈，后面的44首，白白得来，白白舍去。
这条歌可能咱拢唔捌听过哈。对，袂歹哈。哦，有听过哈，这条真好听，44后面44，白白得来，白白舍去。我们先唱谱看看啦哈。哆来咪来哆咪来哆发发咪来来哆西来哆西哆咪来哆咪来哆发发咪来来哆西来哆西哆。唱歌词，主说你们的恩典是白白的来，也当白白舍去。凭着信，你们要传我的名，使万民的看。再一次哦，主说你们的恩典是白白的来，也当白白舍去。因着信，你们要传我的名，使万民的造因大义，主公领的恩典是白白的流，也着白白予人。因着信，领着去传我的名。世间情人拢听主讲你的恩典是白白的着，也着白白予人。因为心灵着去传我的名。世间情人拢听。咱这位来祈祷，主当阮白白得来主你的恩典，阮嘛着爱白白学习去分享，将上帝你的福音分享伫姊妹随的人，互搁较侪也未捌听见福音的人，通因为阮所传来得到福气。愿上帝你帮助阮，因为阮信，互阮得到。会当互搁较侪人来得到阮所传耶稣基督拯救的福音。当阮即时也要开始，阮今日做伙读经的时间，愿上帝你圣神甲阮三甲地地，同心恳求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大家平安。这一首哦，嗨，还有前半部，安尼吼，后半部副歌。是哦，所以我们长春诗歌作战好像不太对吼。哦，好，人家好刚干聊伊哦。好，来，我们一起来看哈这个书斗行端哈，咱今天来看书斗行端。秀伟听乐今天没有来。有请假。哦，安尼我无看。好，咱今天来看第1章的书斗行端第1章12节，我们从12节看到最后哈，我们一起来看哈。好，有一座山名叫橄榄山。离耶路撒冷不远。等一下，看了，来带你拍谁哈？那个小朋友，来，你想要更加，子安。
让我看见你的荣耀，感觉。有一座山名叫橄榄山，离耶路撒冷不远，约有安息日可走的路程。当下门徒从那里回耶路撒冷去，进了城，就上了所住的一间楼房，在那里有彼得、约翰、雅各、安德烈、腓力、多马、巴多罗买、马太、亚勒斐的儿子雅各、奋锐党的西门和雅各的儿子犹大。这些人同着几个妇人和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并耶稣的弟兄，都同心合意的横切祷告。那时有许多人聚会，约有120名。彼得就在弟兄中间站起来说：弟兄们，圣灵借大卫的口，在圣经上预言领人捉拿耶稣的犹大，这话是必须应验的。他本来列在我们数中，并且在使徒的职任上得了一份。这人用他做恶的工价买了一块田，以后身子扑倒，肚腹崩裂，肠子都流出来。住在耶路撒冷的众人都知道这事，所以按着他们那里的话，给那块田起名叫雅各大马，就是血田的意思。因为诗篇上写着说：愿他的住处变为荒场，无人在内居住。又说：愿别人得他的职分。所以主耶稣在我们中间始终出入的时候，就是从约翰施洗起，直到主离开我们被接上升的日子为止，必须从那常与我们作伴的人中立一位与我们同作耶稣复活的见证。于是选举2个人，就是那叫做巴撒巴，又称呼犹士都的约瑟和马提亚。众人就祷告说：主啊，你知道万人的心，求你从这2个人中指明你所拣选的是谁，叫他得这使徒的位分。这位分犹大已经丢弃，往自己的地方去了。于是众人为他们摇签，摇出马提亚来，他就和11个使徒同列。好，好了。对哈。我们今天看到哈这段圣经节，我们上一次谈到的是这个有关做圣灵降临之后，他们为主做见证，对不对？好，那后面呢，这里提到他们要选一个叫做马提亚哈，底下一起开始的恭喜，来那个服务员，请你球收起来。现在我们在查经哦，请你去坐在子安哥哥叔叔旁边，好。想到一共在12节的时候我注意，我们看一下12节到第14节他们做了一件事情他们就是上了一个楼房，对不对？这个楼房有人讲叫马可楼啦，这个马可的母亲的厝啦，马可的母因妈妈的厝啦，嘛是有解经家咧讲，这是这个耶稣最后逾越节的晚餐所用的所在啦，用这个所在底下有几个人，你甲算一下：彼得、约翰、雅各、安德烈、腓力、多马，你算看卖几个人？几个？11个，唯独就是那个谁啊？好，唯独迄个西庇太的儿子犹大无伫遐，无伫内底，对吧？因为犹大背叛嘛，对吧？所以呢，他们做了14节，有没有看到这些人同着几个妇人和什么？和耶稣的母亲玛利亚，并耶稣的弟兄都同心合意的横切祷告。
好，这嘛是伫遮吼，咱所看到耶稣的母亲最后一摆伫新约圣经，你所最后看会到的所在啊。好，这摆出现啦，吼，这摆咱后壁看，特别去看到耶稣的母亲啊。好，这最后一摆。啊，伫遮吼，恁看这个巴多罗买，恁感觉巴多罗买是啥物人？恁敢有去发现讲这在迄门道迄名无啥像，看咱之前所看吼，讲较有这个，哦，这巴多罗买吼，应该是这个拿但业啊。拿但业，好，拿但业。然后呢，你也再注意个看吼，这内底吼有几个雅各？啊？有两个对，有两个雅各，吼。头前约翰后边有一个雅各，有无？好，才有一个雅各。啊，约翰跟雅各这个两个应该是兄弟，这兄弟啊。好，后边一个写奋锐党的西门和雅各的儿子。好，这是亚勒腓的儿子雅各，有无？哦，其实讲起来才有三个哦。无，两个，一个是雅各的囝犹大，好，这是雅各的儿子犹大，好，这是一个稍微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了哈。虽然这也不是没有什么特别的重点了哈，但是这里有讲到一个叫做奋锐党的什么西门，好，西门对吧？啊，这什么是奋锐党？我想讲，奋锐党吼，伊其实是一个做激进的犹太教派，做激进的犹太教。啊，因对律法是做热心的，但是因为一个动作就是讲，你若看这律法无啥对，无啥有违背的时阵，他们是愤而会用武力跟人抗争的哦。所以咱会晓了解讲，在一个门道内面，耶稣的门道内面，其实有迄个啥，是讲话做极端，做，好像哪像咧讲咱教会内底吼，中级内底吼，有当时加减嘛有一个吼，安尼的人啊，其实无歹。就是讲上帝耶稣安怎咧呼召这个门道，做伊的门道，其实这嘛是咧互咱了解，是安怎这作者想要甲将这个写落来，吼，会当互咱更较深来了解。但是有一个代志，就是当耶稣上天迄一段过程的中间，吼，咱来看见因咧做啥物代志，他们因咧做啥物代志。咱顶礼拜看到是啥？他升天了，对不对？对嘛？好，咱过来看哦，他们做什么事？耶稣的显现，显明互因看因个活，互因见证了讲耶稣所讲的是真实。然后因做什么代志？因同心的祈祷。好，14节因咧讲他们同心的祷告，对不对？那他们同心祷告有哪在做什么？我觉得这是值得我们去思考的啦。就是说，当我们在期待遇见耶稣的时候，教会的团体在做什么？你感觉教会是咧创啥？恁有想过这个问题？哦，你是莫看圣经，你先想看觅。教会是咧创啥？教会就是听上帝话，啊，迄个讲上帝话，啊，听上帝话。对。啊，那只有安尼尔吗？有一部分是对，但是吼，信徒迄讲起来变成讲，啊，若会晓讲的人就互伊去讲，啊，若袂晓讲的人，伊就安怎？点点听，啊，就变成讲分出这两种的人。但是我感觉这较毋是教会的目的。我感觉伫遮咱来看，耶稣上天了，因遮的人因咧创啥？14节啦。其实教会耶稣有讲过，伊的殿是啥物殿？基督的殿啦。所以我认为吼，教会无论是啥物款的团体、小组、中级会也好，同工会也好，吼敬拜团也好，做啥物款的服侍团队也好，拢爱成做一个基督的团体。还了解无？吼，同心祷告的团体，它会带来人生命的巨大的改变。好，因为呢，我们从这里可以看到哦，他们同心祷告之后，哈，你们看哦，15节，那时有许多人聚会，约有几个？我跟你讲，
因为迄当时，因为因已经减一个门徒啊，所以按照因犹太公会吼，因的做法就是讲，因若要选举爱120个人基本的人数，就哪像咱即摆要选举爱有一个爱过过2/3，好，所以咱来了解，因当时啥那是120个，就是迄是犹太公会因咧决定要抽考的中间因的基本人数啦，吼，所以呢。底下中间呢，你看哦，彼得就在弟兄中间站起来，说什么？弟兄们，圣灵借着大卫的口，在圣经上预言。好啊，圣经上的预言是什么？等下咱再来讲啦，吼，等下咱再来讲。咱先来看同心祷告有什么款的意思？哈，咱来看这个第3节，《使徒行传》第3节，第1章第3节，往前面翻。为什么我们要祷告？为什么我们要成立一个祷告的团体？同心合一祷告的有什么重点？第一个，第3节，我们来看一下哈。他受害之后，用许多的凭证，将自己活活的显给使徒看。40天之久，向他们显现，讲什么？上帝国的事啊，还了解吧？基督要创啊？讲上帝国的代志啊，所以他到摩顶了讲着讲哦，讲啥？讲上帝的话。上帝的话其实较毋是佫无够，爱讲啥？上帝国的代志啦。好，所以第一行同心合意祷告的第一个条件，我们要一同来认识上帝国的事情，这是第一点。第二节，咱来看第4节跟第8节。我们来看第4节哈，耶稣和他们聚集的时候，嘱咐他们说什么？不要离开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就是你们听见我说过的。啊，因爱听好，什么意思？咱教会敢是大家拢组织有无？礼拜日大家拢组织啊，吼啊组织要创啊，就是这啦，第4节啦。组织的时阵安那？听好白上帝应允啊。咱敢有咧，互信徒去听候，伫咧因的生活、生命经历的中间，咧听候上帝所要甲伊讲的话。咱有常常咧检视这无啦，检视，了解无？聚集在一起就在检视，为了什么？为了共同的负担，因为他们要等候。基督就是咧共同咧，啥？共同咧有相款的负担啦。做伙基督呢，有无？我头拄有讲哦，这些人因拢组织有无？这些门徒他们因安那同心合意的恒切祷告。什么叫做恒切？就是恒切，就是我刚才逼切的意思，逼这个，就是讲要有恒心，要恒心的祷告，不停的祷告，然后每天都。嘿啦，恒切就是讲爱有。持之以恒嘛，有迄做确实、做确切，哇，迫切啦，迫切的迄种感受咧基督嘛。所以咱咧了解哦，同心合意，同心合意哦，爱个共一个心意哦。你看咱教会哦，咱教咧，对，你求你的，我求我的哦，你了解我意思？所以咱咧了解这段圣经在伊咧讲同心合意的祷告多么重要哦，所以它会有共同的负担呐。所以我们刚刚看到什么？第4节是这样讲，对不对？我们看第8节。第8节讲什么？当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什么能力了。所以咱咧听好哦，在基督的中间哦，不是无目标的哦。虽然讲假设好，这个保安兄，恁厝里若发生什么代志的时阵，我为你基督，我袂无信心哦。虽然我唔知会发生什么代志，但是我迫切为你基督，我较无上帝，咱做伙来听候上帝要安怎甲咱应允，伊所要行的大代志。无说咱要同一个基督啦，是，就是咱嘛要有基督嘛要有一个重点哦，逐日拢有一个重点的为着向家己基督。因为你逐日拢基督，迄个基督都靠迄个。所以啊，第一点啊，我头拄有讲到无？第3节啦，相同的认识啊，熟悉啥？上帝国的代志嘛。啊！恁逐个人若拢无要上帝国的代志，就哪像迄啥？你祈祷你的，你求你，你为我祈祷，我最近生理偌歹，拄偌歹，了解无？迄祈祷你会感觉讲，
我嘛无插过你这种事业，我嘛唔知要安怎为你祈祷。吼，啊，你拄着什么困难，我嘛无了解。但是我若有一个像安尼企业家的人，我来讲来，我来为你祈祷。主啊，伊的某米人，伊的事业，这是上帝你予伊上好的产业。我先甲将伊的所得到的这能力，拢归予上帝，因为这是上帝赏赐的，予伊先了解。主啊，伊有欠缺，我相信你嘛知影，吼。但是我恳求你，帮助伊，照伊心所想的，但是是你上帝意思，了解我意思无？所以上帝国的事就是安尼啦。对，是。咱即摆有一个人咧祈祷，对不对？啊，祈祷了是都逐日拢有一个人祈祷的是，但是圣经有时候讲咧讲哦，因为你不断在重复祷告，好像上帝没有听见你的祷告的样子。伊即摆就是讲，你讲从迄人，你著法利赛人无，什么人讲逐日重复祷告，啊，袂输敢若讲上，你著祷告过啊，你搁重复祷告的时，袂输敢上帝无听到你祈祷，你要搁祈祷互一边著俗，互上帝知影。啊，像安尼，我逐工祈祷到爱互因，啊，毋通重复拢袂使，那就错咯。毋是会使啦，其实，迄就是讲吼，咱爱看款人。对。我好像听过。应该是讲，先抓先祈祷，咱的感情会祈祷就好了。用重复祷告。他的目标不是很多，但是会重复在祷告。对。应该讲，迄是放伫像校长咧讲的，迄叫做迫切啦。毋是讲伊重复唔好，是讲他的心是迫切的。但是我们可以帮助他，或者是询问他，我们一起来领受。你看哦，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的时候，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哦。好，然后为主做见证嘛。所以其实祷告，我是觉得祷告就像我们看第4节所说的啊，好，要怎么样？第4节说，我们必须要等候父所应许的，好，对吧？所以我感觉讲，基督是有共同的负担，他们会共同的认识到上帝国的事情。好，所以我们一起在等候圣灵当中得着能力。所以其实祷告不是没有目的的，祷告也不是会祷告跟不会祷告的问题。注意，我再讲一次，那不是会祷告跟不会祷告的问题，而是我们不了解祷告其实是必须要迫切、恒切的，而且是大家一起来祷告。所以你也给咱长老会同雄那讲来，我们一起来为这件事情祷告。以往我们在祷告就是那个主理的人。带的人在祈祷呢，当点点，其实这样不好。所以为什么这里讲到一个同心合意所带来，就是说大家同心的祷告很重要。所以牧师真的蛮鼓励那个子安、那个承恩，你们都参加敬拜团如果刚好牧师出去的时候，肖长老，你们一定要记得我们现在所看的这段圣经节。教会的团体一定要在祷告里面，而且是带领大家同心合意开口的祷告。任何事情遇到什么冲突、困难，都是一起回到祷告里面。好，那所以我们了解到同心合意的祷告有几个要点。第一个，我们刚刚提到要有相同的认识，就是认识上帝国。第3节里面有讲的，要有相同的负担。什么负担？要等候圣灵啊。好，注意哦，我再讲一次哦。相同的负担不是我牧师，我跟你讲，我这些那么多我需要代祷事项，你跟我没有同感啊？我说我怎么会跟你有同感呢？知道不？相同的负担只有等候圣灵来亲自感动了，了解不？所以我们只要等候圣灵，自然就会怎么样得着能力。好，所以相同的负担，我们从第4节跟第8节里面可以看得出来。第3个，我们必须要有相同的使命啊。什么使命？我们刚刚看到第8节我们再看一下第8节注意哦，我们有讲到，如果祷告圣灵的能力来了，我们会有能力，对不对？那这个能力要做什么？我们从第8节的最后一句话讲到什么？看到什么？你们必得着能力，并要在哪里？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看我家祷告会从圣灵得着能力，对不对？那后面圣经有讲到说，我们会有能力做什么？做见证。所以能力不是代表你会什么怎么样，不是这个，而是要为主做见证。我们要去传福音，好，
见证说上帝的恩典是恩典，上帝的祝福，上帝的能力。好，所以甚至祷告是有相同的使命工作，我们大家一定要有共同的使命。好，教会要做什么？好，第四个会有相同的看见。我们一起来看第9节跟第11节。来，第9节说了这话，他们正看的时候，他就怎么样？耶稣被取上身了，好，有没有？然后后面就说他们就看不见他了，有没有？第10节，当他往上去，他们定睛望天的时候，忽然有2个人身穿白衣站在旁边说：“加利利人啊，你们为什么站着望天呢？这离开你们被接升天的耶稣，你们见他怎样往天上去，他还要怎样来啊？”这什么意思？来，你想看嘛？这什么意思？我感觉吼，迄哪像啥呢？因雄雄看到耶稣显明啊，您看到这样，因雄看到耶稣显明了，然后突然间又看到他离开了。耶稣啊，你要走了吗？你要走了吗？我们难得又看到你，为什么你又要走了？那种心情的感觉，对不对？所以天使才会说什么？他还会再来啦。但是你们有没有真正落实到上面之前第8节圣灵的感动？有没有？有没有能力啊？有没有为主做见证啊？好，所以呢，必须要有相同的看见。所以天使告诉他们，耶稣会再来。我们看见耶稣被接升天。注意哦，这刚是咱的信用，是呢。咱基督徒的认识的耶稣只有复活而已嘛？了解我意思吧？来看这耶稣敢真正跟他过我尔？不是哦。你要最后你要讲了解哦。耶稣是被提哦，被提啊，提上去了哈，这个叫被提。你若听人讲被提的，是咧讲这啦，被提上去，升天叫做被提啊。所以呢，天使也应许这些门徒，告诉他们，也搁再来的啦。那是一个误盲哦，我看那是一个误盲。哈。系啊，但是我感觉嘛是有可能会来啊，会来啊，那会来。但是我感觉较重要是咱爱去看要安怎做啦，吼，要安怎做。好，所以呢，我们从这边可以看到，同心合意的祷告有相同的认识、相同的负担、相同的使命、相同的看见。好，相同的认识、相同的负担、相同的使命、相同的看见。好，所以如果信徒不同心，请问一下，就怎么样？没有同心祷告，就怎么样？就破坏了上帝的工作，了解不？所以牧师真的很鼓励我们在教会的团体里面，我们要学习从哪里看到信徒同不同心的问题，了解不？但是我们不要指责他，我们要想的是，我们付上了多少祷告的代价，了解不？好，那是一个感动，大家人爱常常去讲起来，咱做伙来祈祷。好，祈祷就是同心的意思，就是咧讲这，爱了解哈。所以咱基督徒咧讲同心的祷告是围绕着这几个前提啦，哈，很重要哈。好，我们来看一下第16节。第16节哈，有讲到一个。圣灵借着大卫的口，在圣经上的预言哈。好，这个圣经上的预言是什么？我们一起来看，到底圣经的预言是说到了什么？有关领人捉拿耶稣的犹大。好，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了哈。诗篇41篇第9节，41篇第9节。这代表的诗哈，好，他说连我知己的朋友，我所倚靠吃过我饭的，也用脚踢我。好，有无？这里讲的就是犹大嘛，敢不是？伊拢对伫耶稣边啊，但是伊做法最后出卖耶稣，对吧？等他亲像这段圣经在咧讲，所以因伫这里讲的就是安尼。咱来看一段哈，约翰福音13章18节，嘛有讲到相款的意思。好，约翰福音
章13章，13章第18节。18节。马写讲到诗篇41篇的一段话，我这话不是指着你们众人说的，耶稣以前有言哦，有言讲有人会给他出卖哦。我知道我所拣选的是谁，现在要应验经上的话，说什么？同我吃饭的人用脚踢我，安尼了解吧？所以咱个很得等来哈，你家咧讲的应验，圣经上的预言就是诗篇41篇第9节了，但同归约翰福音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检视。这一段话是在指的是诗篇41篇第9节。所以咱基督徒恁感觉讲圣神在带领咱咱应该爱做什么？咱真正是爱带人归信基督，唔通做变成啥？咱像迄饲鸟煮假布袋啦。了解我意思无？这款人不多。嘿，教会有哦，注意哦。什么叫做侪？就是讲，咱教会的信徒，如果你伫教会，你伫这教会拢咧享受、领受恩典，但是当人也要爱你去做工，爱你去奉献，做你应该做的工课，在甲你提醒的时阵，有的人气不不，做生气的，就安怎？袂爽就走不爱来啊。我觉得这样子的信徒，我们要检视一下自己的生命，是不是这一种好像在捉拿耶稣的人，就跟犹大是出卖耶稣是一样的。所以教会咱爱真做会当带人来信主的人，不是真做安怎出卖耶稣的人。所以我们这个是很重要的哈。好，所以我们继续看下去哈，在好，这里有18节到第19节哈。才有讲到一个，咱知影这个犹大伊最后是安怎吊死的，对吧？按照讲的是叫吊死，但是你你也看到伊的叙述伊是安怎安尼这有人解经家是讲因为伊吊的树仔顶是真悬啦，后来落下来了断一个破去啦，对啦断一个，自杀嘛，即摆变成讲伊倒落来了，落下来了这断一个拢破去啦形容是这样形容的啦所以这个也没有什么。但是重点就是讲，咱之前有看到马太福音咱有讲到，当这石头讲摕钱互伊，了犹大伊安怎？伊将这钱退还等于对吧？即摆这石头，因感觉讲这个钱我们也不敢，因讲我嘛不爱收，所以因就将这钱摕去买一个餐地啦，买一个餐地啦，所以呢，这讲什么？讲按着因底下，按着他们那里的话，给那块田起名叫雅各大马，就是雪田的意思啦。这是马太福音书27章30到第10节内底所发生的代志。雪田，就是伊的花啊，像迄可能垃圾的花也是安怎嘛？我是安尼想啦。好，这个我们还可以再去查考了了解一下。好，所以你家因为诗篇上写着说，愿他的住处变为荒场，无人在内居住咱看这是诗篇69篇，我们来看一下诗篇69篇21节。咱对于21看到25在咧讲起21节，咱会当看到讲耶稣受难，遐边无？因为他们说，他们拿苦胆给我当食物，有没有？我渴了，他们拿醋给我喝。愿他们的宴席在他们面前变为网罗，在他们平安的时候变为击剑。愿他们的眼睛昏蒙，不得看见。愿你使他们的腰常常颤抖，求你将你的恼恨倒在他们身上，叫你的烈怒追上他们。愿他们的住处变为荒场，愿他们的帐篷无人居住。就是你家了所以这是这段所讲的所以唔通背叛耶稣。
我感觉教会当你若是背叛教会嘛是安尼。我感觉这足严重。这个事情哦，背叛哦，这是一个真严重的代志哦。这个事情伊说咧唔知还有存在无？应该有哦。会使看卖看啊。这这伊种迄所在无法吵的所在，应该是。这我甲你讲，这个事情你若甲为起来吼，会趁足侪钱，会变观光地点。你一个歹人所在，真是观光地点。无对，但是哦，人去好奇好奇看学的是怎么样？变做一落都红的。子安可以 Google 一下雪田，然后图片应该就会看得到了。后来咱继续看，然后又说愿别人得他的职分哈。我们来看一下诗篇109篇。第1节到第8节哈。第1节到第8。嘿。好，我所赞美的神啊，求你不要闭口不言，因为恶人的嘴和诡诈人的口已经张开攻击我。他们用撒谎的舌头对我说话，他们围绕我说怨恨的话，又无故的攻打我。他们与我为敌，以报我爱。但我专心祈祷，他们向我以恶报善，以恨报爱。愿你派一个恶人辖制他，派一个对头站在他右边。他受审判的时候，愿他出来担当罪名，愿他的祈祷反成为罪，愿他的年日短少，愿别人得他的职分。好，来，听下来哦。有无？咱头拄看这段圣经在有想的啥？诗篇109篇，好。第1节，第8节。我要爱咱看的是讲，伊伫遮咧讲的是啥？在教会、在圣殿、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其实有很多都会攻击我们，有无？你会记无？过去咱若咧拄着教会，有人咧攻击咱做工的人，有无？咱拢唔知要安怎办，咱拢会想讲，牧师啊，这是要安怎处理？我讲咱就是爱安怎，你要放心，这拢交互上帝就好。好，圣经里面讲的就是安尼啊，有没有？他们围绕我说第3节怨恨的话，又无故的攻打我。他们与我为敌，以报爱我的爱。但我专心祈祷，注意哦。当咱做着这种代志就是安怎，爱专心祈祷啦。你茫茫对咧插一架，会记得啦。咱该做的就是安尼啦。因为我跟你讲，对，重点在第8节。愿他的年日短少，愿别人得他的职分。意思就是讲，假使一个同工，伊若是一个积分，伊无法度通做好。我跟你讲，牧师的经验我也是非常清楚的，就是什么，宁可就是让他先退下来，好，对吧？因为他的职分一定会有人可以胜任的，还了解吧？所以咱很多等来看使徒行传，犹大，这西庇太的囝，这个犹大，伊本身安怎？伊原先是拥有这个门徒的这个积分呢，对吧？但是伫遮伊就讲啥？愿别人得他的职分，有没有？后壁就开始讲啊。所以主耶稣在我们中间始终出入的时候，就是从约翰施洗起，直到主离开我们被接上升的日子为止。注意哦，要选要选这人伊即摆要开始选啦，就爱第一个条件，就爱对耶稣开始传道，有无？开始传道。然后到接上天，这个过程伊拢爱安怎？爱知影啦，伊开始当受比算了，必须要从那常与我们作伴的人中，立一位与我们同作耶稣复活的见证。注意哦，伊爱看到耶稣跟我好，要比算的是变成安尼啦，后边于是选举了2个人，就是叫做巴沙巴，又称呼犹士都的约瑟和马提亚。但是我来讲这个巴沙巴你哪个看
马提亚刚才伫这个所在有讲到，规本新约圣经吼，拄好伫遮有讲到。其实圣经无啥讲到这个马提亚，伊到底做啥物代志哦？好，颠倒是啥物人？颠倒是巴沙巴。咱来看《使徒行传》，好，我们来看《使徒行传》第15章22节。好，那时，好，等下哈，15章22节哈。那时，使徒和长老并全教会定义从他们中间拣选人，差他们和保罗、巴拿巴同往安提阿去。所以所拣选的就是称呼巴萨巴的犹大和希拉，这是第一个哈，以教讲到32节哈，一样的地方，15章32节，犹大和希拉也是先知。有没有？就用许多话劝勉弟兄，兼顾他们。好，看我家。所以你看哦，因选到最后是选到什么人？马提亚。但是竟然伫记录的内底，却是巴萨巴。巴萨巴虽然伊无互选到，这个犹大虽然伊无互选到，但是伊伫圣经内面新约记录，伊是有记到这个部分，伊是认真做工的。所以我是感觉讲吼，这份。咱咧鼓励信徒啊，伊会讲吼，我有当时无拄一定要做中级的啦，伊嘛当像巴沙巴犹大安尼啊，吼对吧？你是做工啊，认真做工的啦，吼。所以我感觉这是一个要紧的一个概念啦，吼。好，才有一个摇签吼，因是用摇签的吼，这小可讲者，因过去咧摇签这个用石头啊。写名伫顶面，摇的，看倒一粒石头跳出来，就是迄个人。跳出来了。嘿嘿嘿，摇，迄个倒一看倒一粒石头跳出来，就是，毋是。跳两粒，佮用两粒去摇吧。无啦，开玩笑，这是我跟你讲的。下次我们选举这样哦，感觉好像太有趣了哈，蛮有趣的哈。好，来，安尼，咱今仔日吼所看的，嘿，来。我说咱今仔讲讨论这题目啦。是。我过去啦，有一个姊妹，伊来甲我讲一句话啦，我听足艰苦。伊讲咱讲哦，咱教会咧做中级的人，拢想要做大。这个姊妹哦，伊是我当做教会伊组织文书。我都通带小组啦，后我当做中职啦吼。做真有能力的人啊，伊甲我讲哦，我拢袂去，我拢袂去去做啥物中职的，拢必须咧做大呢。我想想讲，我来讲，咱有选到中职，咱有都想无想要上入的，靠想要做大。咱教会哦，若无遮人，若无有资源哦，要做中职的人，咱教会行政不能换呢。伊讲咧是，你看你听会敢好袂？我讲你做中职哦，我拢袂爱做的。做中职咱想要做大呢，袂想你教会哦，想伊要做大呢。我若像伊讲安尼讲，拜托的。若逐个像你讲的是，到行政拄。你也讲咱教会咧用这种该用的。好，没关系，咱等下咱。我先做一个祈祷，刷了，咱较做伙来讨论哈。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天父，阮的上帝，愿你赐予阮，互你的教会成做祈祷的殿，嘛愿你的教会成做无论福音事工在推展的所在。阮拢常常用祈祷，用服侍主你的心，用祈祷来做开始，嘛常常会当接住每一个兄弟姊妹伫参与事工的中间，阮常常用祈祷。来超出上帝你的心意，阮相信，当阮常常用祈祷来到主你面前的时，阮有相款的人物，阮嘛会当有相款的使命，阮嘛会当有相款的看见，会当互阮的生命跟对主你圣神的感动来行，听候上帝你的心意。阮嘛相信，上帝你的确要引出大桥教会，会当成做复兴的教会，成做勇壮为主你讲传福音的所在。阮伫你面头前，搁一摆将阮的正同工、正兄弟姊妹交伫主你的手中。阮要特别为着青少年朋友来献上阮的恳求，
虽然阮知影这个青少年因有侪生命的问题、家庭的问题，需要去解决、甲负责的所在，总是愿上帝你帮助阮，常常为着这个细囝、青少年来祈祷。这是上帝你所赏赐予阮大桥教会的产业，阮就常常为着这个新的产业、这个新的生命来献上阮的祈祷。阮相信，当因的生命伫你的教会通过阮的关怀甲带导，因的生命嘛会当得到美好的福音，互因伫头前人生的道路会当真做主你所要使用的工具。阮相信，阮的生命是有福气，阮的生命也要得到祝福。嘛，互这个青少年，互因的生命会当真做利益社会，也会当利益众人的生命。愿上帝你赐福阮，当阮这事也要结束，也愿上帝你赐福阮头前的道路。同心祈祷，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